学毕业之后，你觉得起薪应该要是多少？3万吧，2万8到3万，要3万多吧，就是薪水越高越好。口中说的好几万，远不及转进账户的月薪。现在基本工资27400元，要让年轻人摆脱低薪困境，赖清德提出上市上柜公司最低薪资至少3万。但是你如果一旦要上市柜，在市场上募集资金，那么它的条件应该是要更好的。我们在审查的时候是可以提出这样的附带要求，就它的薪资好比说是3万块以上，租金或者是水电费都要自己来的话就比较不够，还有要1天的3餐，这样压力会比较小一点。台北就蛮贵的，因为房租都1万，然后底3万就蛮符合我的基本需求，所以可能还行。都是挂牌上市，不过薪资统计差很大。根据公开资讯观测站吊车尾的公司平均月薪26750元，倒数第二名平均月薪大约29833元，都是传统产业。倒数第三的是观光餐旅32000元，而上市公司有12家，薪资中位数不到40万，一半都是餐旅业。往高附加价值的方向来做产业升级，比如说餐饮业往一些这种米其林名店的这个模式来走，那制造业部分可能要走出代工的模式，发展这种自有品牌。除了产业转型升级提高工资，不管工厂作业员或是餐厅服务员，提高劳力价值靠校园内基本职业训练技能点满，薪水自然水涨船高。三立新闻郭轩爽一台。